各位乡亲平安，欢迎收看今仔日1月23公视台记台早起新闻。新闻头起先，咱赶紧来关心咱国内疫情。昨天增加82例本土病例，48例带病入境。本土病例部分，桃园阿旭电脑厂的群聚案是增加64例，占上济。那高雄港的群聚案是增加14例。这波本土疫情伫咧新增进程逼出来，防疫警戒敢会阁有关甲第三级咧？指挥官陈时中表示，即阵疫情还阁有找有感染源，若准是出现极大社区感染，才会有关防疫警戒。新冠本土疫情大爆发，22礼拜六新增加82例本土个案，创下今年以来本土单日确诊的新冠纪录。其中同阿旭电脑厂因为伊讲捌去实体用餐确诊，爆发规定烧话，新增加64人确诊，包括一个离职的员工。另外，机服员按1747日照顾的按大伯的妈妈，也伫隔离期满采检确诊。另外一个20多岁女性，因为就医采检确诊，感染源也搁伫调查。离职员工他应该是在可传染期。他还在，那之所以被验出来，是因为他要出国，所以让他去自费采检，那验出是阳性。高雄港规定烧话相关是新增加14例确诊，工职场有10人，厝的人有2人，关联调查中有1人。另外，还有一对母仔囝按10309是后生，捌去基镇进前骑车上北去探视家己妈妈，按13110，无想到2个人拢确诊，感染源还搁咧调查。他妈妈。18310就感觉到有相关的一些症状，然后进而采检也确定。阿东病院传染链也搁加一例，进前确诊护理师的先生，伫居家隔离期间阴转阳，一家伙4个人拢感染到。我们就拦阻的比较早，警觉性比较高，所以亲密的家人都是在匡列之后，才来发病，才来被验出，相对对社会的威胁比较少。另外，指挥中心也分析，本土 Omicron 的症头1月以来拢总166例个案，无症头的46人占2%，轻症的120个占72%，主要的症头是脑后打痒、干燥、发烧、流鼻水，也甲头痛。这些其实都是一般会像是感冒的症状。那我们也有一些个案，他其实有这些症状的时候，他会去看那个耳鼻喉科或者是小儿科等等这些常感冒会去就医的诊所。因为本土病例一群增加82例，外界关心是不是考虑将全国也是通地区疫情警戒提升到第3级。但是中回应表示，真看甲真侪位的社区规定烧话都只好升级，不过目前拢是会当追溯感染源的规定烧话，需要进一步观察对社区的影响。但是中是讲，这届疫情有威胁性，每月是也会使举办，不过应该落实防疫的措施甲实验制。记者综合报道。万雄的自由贸易港区阿旭电脑公司传出新冠肺炎的群聚案，目前累计已经有70个人确诊，其中有63个人是挂着移工。初步研判是伫咧员工餐厅，也有移工宿舍去互感染的可能性比较较悬。针对调动劳工去桃园厂支援无通报的代志，而且因知影了后，阁无随停工，即嘛新北市府甲桃园市府，甲因是动动裁罚拢总90万。大家就会害怕。万雄自贸港区因为阿旭电脑爆发群聚感染，港区内底所有企业员工拢爱采检，总共有70例确诊，其中63名移工、7名本国劳工。桃园市长陈文灿指出，本国员工就正侪研判是厂区群聚感染，伫餐厅甲移工宿舍可能性较悬，已经列案区全面采检。除了雅旭电脑那么停工，那其他的这个33家。预防性停工1天，全部都要裁剪。不过阿旭电脑伫接到停工命令了后，煞拖几点钟才停工，桃园市府要罚30万。各员工检举，指责厂内大部分员工疑似染疫，不过无马上通报。迄一暗时，各要求员工上班，依然咧调查。若无马上通报，快太用刑个限，会以传染病防治法第42条相当罚15万。劳动部呼吁相关密切接触的移工暂时莫出国，由雇主中介。代买物件，已经要求雇主跟中介公司对于经匡列密切接触者及同楼层宿舍的移工不要外出，并且配合采检及疫调。
针对中和厂伫初9到16期间，捌派68名劳工去桃园厂职员，各2摆汇报无职员交流。桃园市府甲新北市府拢要发30班，毋过有2名员工初9到尸体牛排食饭，一直到20只确诊，中间有10外工，毋知接触偌济人。这互桃园市长郑文灿表示，这是新的挑战。在前一波的群聚感染，几乎都慢慢收敛，但雅旭电脑这是一个新的挑战。这个新的挑战包括这个移工具有这个群聚性，这个风险是比较高的。即摆群组感染的传播链目前也无清楚，除了住无工区内底员工，住伫社区宿舍的移工，假日出外时阵是毋是接触其他公司甚至外县市移工？另外，中和厂414人完成采检 PCR 全部阴性。即关桃园厂的68名劳工可能居家隔离，劳动部宣布要协助请50名以上移工的企业展开全民快筛，投得标到484间。记者综合报道。目前本土疫情要长伫咧拖，行政院宣布上新的防疫措施，包括海陆空的大众运输是全面禁止食物件，也若宗教场所甲过年运境等等的活动是拢爱停办。另外，进前因为西提餐厅有民众无落实实联制，造成接触者伫咧1礼拜了后才互扩列，疫情是愈拖愈快。指挥官陈时中表示，做食的业者实联制就一定爱做好，若是无落实，就袂当互人客伫咧店里食物件。国内疫情升温22日，单日本土82例。下晡疫情记者会，内政部长徐国勇宣布，春节期间启动新一波宗教场所的防疫措施，全面禁止饮食，搁爱停办所有开组织人群的宗教集会活动。难以维持社交距离的这一些相关的集会活动，譬如抢头香，还有我们相关的绕境游行、抢春牛等等。我们是举例类似的这一些，也拜托大家。在我们这个春节期间，我们来停止举办。除了应景的抢头香活动停办，建议民众家己准备祭祀工具。香客大楼以1人1间为原则，禁止政治人物走摊。防疫措施一个公布，包括台中大甲镇南宫、嘉义新港奉天宫、云林西里福兴宫拢宣布配合政策，取消春节期间抢头香的活动。都这2天疫情佫严重起来，经过阮党政府的决议，咱决定要取消这个头香，配合咱中央的防疫政策。另外，在交通方面，管制措施变较严。交通部长王国材宣布，23开始，陆海空公共运输全面禁止饮食，场站消毒的频率直接比较3级警戒，旅客坐防疫计程车零接触。那这个乘车单也不用他拿，他就机场工作人员带这个乘车单到我们防疫计程车，然后呢搭乘这个防疫计程车杜绝整个这个入境旅客他在过程中有任何接触或互相这个感染的一个机会为了让疫情扩散会当及时扩列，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陈时中也特别提出，餐饮场所爱落实实联制。过去做了无确实，这个漏棚爱补起来。未来餐饮场所拢会做稽查，若防查到无落实，无法度配合，都要停止店内食的服务。记者综合报道。帛琉的旅游气泡为昨昏开始是有案管制。昨昏有一帮为帛琉飞倒转来台湾的飞行机，旅客是全部采取新的隔离措施。这帮航班昨昏8点53分到桃园机场，内底有15个旅客，其中有3个帛琉的民众是来台湾予医生看，因先去候机室了解检疫的内容，登记检疫表，而且甲一般的旅客是分流分配通关。为昨昏开始，为帛琉入境的人，都爱公费待集中检疫所5天。第5天的时阵做 PCR 采检，若是验出阴性的人，就改做是9天加强版的自主健康管理。伫这期间，爱阁做2届的居家快筛，还阁有 PCR 的检验。所来，咱来关心湘北疫情的消息。湘北地区昨昏拢有增加本土病例，台北个案是一个负责人，因后生有高雄港的接触史。1月15对高雄转来了后，2一确诊。这个负责人是靠因后生画到的。那新北的这个个案是阿东病院确诊的护理师因翁婿，隔离5天了后出现症状，采检确诊。另外，累计70例确诊的桃园阿旭电脑厂，伫新北冒厂房，有68人为新北去桃园支援。不过疫调的时阵，因煞是拢无讲。市长侯友宜表示，会依法重罚30万。
50多岁的女性，那她的儿子是高雄读大学18309。新冠肺炎疫情，台北新增加一个本土的确诊，这个个案是家庭主妇，伊在高雄读册后生有港区的接触史。15转来台北了后，21确诊，家己是在2确诊。卫生局公布2个人16到27岁所在有大湖公园、内湖好事多、内湖区的诊所甲桥上这所在。18310，因为他就是住在台北市，所以称为台北市的本土个案。它的 CT 值比较低，只有10。这些地方总共相关的这个环境喷销都已经完成。那目前已经匡列居家隔离17个人。新北市也出现一个本土的确诊，是阿东病院护理师案例17967的翁婿。伊在20隔离第5天时阵出现症状，采检是阳性，等于是第2个后生确诊了后，一家市的人拢中标。伫这同时，新北市也公布外县市确诊个案捌去过所在，捌伫高铁棒桥站、桃园站、台北捷运棒桥、西门这所在。本土疫情一直拖开，总计有70例确诊的桃园阿旭电脑厂，伫新北市中和药设厂，所以新北市进前有伫问，医工是毋是互相来支援工作？结果拢互这个公司来否认。结果已经调查对查，中和厂68名医工捌去桃园厂来支援。经过2次的查询，都说没有。到了今天将近中午的时候，才正式回报，确有资源交流这个事，耽误了我们立即可以扩大裁减的时机，所以采取重罚30万，所有的资源68个员工一律居家隔离。这阵中和厂已经暂停作业，300多名员工扩大采检，因为过年节要到啊，本土疫情确实无例外，各县市也是真紧张，只好严格防范，继续避战的状态。记者综合报道。伫台北圆山饭店的西点厨房，一个员工的亲人确诊，公司安排这个员工去病院做采检 ，PCR 验出是阳性。饭店总会是赶紧甲这个员工，还佫有外包厢拢总150个人做快筛，目前全部拢是阴性。圆山饭店为昨昏暗时9点开始，甲餐厅内外场全部拢做大消毒。这2天上福还佫有金龙等等的4间餐厅是暂停营业。而且通知人客会当取消订房或者是订位，若是已经落钱的，会当全部来退钱。所来咱来关心高雄疫情的消息。昨昏高雄增加14个本土病例，其中12例拢是高雄港群聚案，内底确诊者的亲人还佫有工课场的接触者。另外2例还佫当地调查，因为即马确诊者是愈来愈多，市府已经甲高雄港的中岛上港区列作是风险区，扩大做采检。嘛，还有前镇、小港，也佫有基镇，这3区的居民若是出现相关的症状，都要赶紧去做采检。明早下晡1点外，高雄大湾别的员工甲人客陆续行出来，想要入去洗客，民众拢互人查落来，因为业者互人通知有确诊者来过，决定紧急停业1天。从北高雄来。突然就不能进去了。对，可是我不知道这个消息。高雄22新增加14例本土病例，12例是新光船规定小话这场接触者甲亲人，其中年纪上细汉的是按135控6岁查某囡仔，伊读的建国国小附幼，将8位师生陆续进行采检，准备隔离。市政府持续鼓励相关接触者，不过因为进前疫情因为完好一阵啊，不少人对性命坐放零，所以增加疫调的困难。QR code 的数量好，但实际上登记的数量是远少于我们监视器这些的数量，所以在疫调上面的困难度相对的高。因为新光船规定小话确诊者一直增加，航港局对上早感染到上船无实联制的按18156，加准上各罚10万。高雄市政府对中岛上港区列作风险区，这2天持续考虑甲采验。这些散装货轮的工作人员全部都要经过34号码头的这个管制站，所以我们昨天就匡列了大概有3600到800位。环保局陆续对行大过所在消毒，因为确诊者唔那行遍市区，连隔海基镇都有。再加上另外2个还佫伫咧疫调的非新光船确诊者，其中按18309男大学生都是高科大基镇的校区。基镇真侪所在采检站透早都有真侪人来排队采验。市政府也提醒前镇、小港甲基镇的民众，若是出现上呼吸道镜头，除了采检站，也当去诊所领公费的快筛试剂，查清楚是毋是感染着。记者综合报道。高雄市咱做伙来关心今仔日早报的重点。
咱来看联合报。去年7月底代替头一批 EMU3000新型的列车到花莲港，都随开始做测试，接续第2至第7编组，嘛伫咧今年的新车加入疏运。不过第5、第6编组，若是伫咧新车投入营运，可能会有车票卖出去啊。不过列车数也未测试完成成型。来看自由时报，根据上新空厝的统计，5年来新厝的空厝率有达23.98%。不过全国新厝空厝的数量是要到12万户。30年以上的空厝是要到39万6千户，比新厝是加2.3倍。咱来看《中国时报》，主计总处昨天公布失业率，去年本土疫情大爆发，3级防疫警戒冲击之下，2021年的失业率平均是3.95%，创下2015年以来，也就是7年来的新高。主计总处表示，就目前来看，失业的情形是已经比去年5月份甲6月份本土疫情爆发的时阵，明显已经有改善。再来，咱来关心国际疫情的消息。新冠疫情爆发到今，目前已经是2年外，全球有超过3亿4千万人确诊，疫苗嘛已经做要98万亿筒啊。为着要对抗这么啊高畏团的 Omicron 病毒，美国 CDC 公布3份报告，公主辉瑞 BNT、莫德纳这款 mRNA 疫苗来正做加强射，预防重症的效果有达90%。根据美国 CDC 做的实际研究追踪，2021年8月2日到2022年1月7日之间，美国在州超过30万人次的就医数据，在 Delta 变异株感染主流的期间，第2期做 mRNA 疫苗包含辉瑞 BNT 甲莫德纳了后，第14到179天之内，有防弹衣的保护效率有90%，毋过180天了后降到81%。毋过，自第3期满14天了后，有防弹衣的效率升悬到94%。另外，伫Omicron 变异株加做感染主流了后，自第2期 mRNA 疫苗了后，第14到179天，有防弹衣的效率也有81%，毋过180天了后，煞降到57%。毋过，自第3期满14天了后，效率升悬到90%。These reports add more evidence to the importance of being up to date with COVID vaccinations. That means getting your primary series and getting boosted when eligible to protect against severe COVID-19. 针对这摆公布上新的报告结论，已经有医师建议 CDC 要将完整做疫苗定期，由目前2期改做3期。根据约翰霍普金斯大学上新的数据，全球已经有3.4亿个人染疫，将近560万人过身。毋过，也已经做将近98亿剂的新冠疫苗，为阻止疫情扩开，继续提悬疫苗注射率是必要的方式之一。另外，一直无主张下收做疫苗年会世卫组织211也建议将做新冠疫苗年会下降到5岁到11岁。公司新闻景元庆编译。伫咧阿拉伯半岛上南边的也门，目前内战已经是第8年啊。伊沙地阿拉伯联军搁对也门发动空袭，致使超过70个人死亡，140个人受伤。联合国呼吁都爱停战，不过沙地阿拉伯煞讲因并无发动空袭。拄着空袭了后的加压，现场持续伫抢救伤患，地面也摆满罹难者遗体，内部规个灰咕咕如苍苍。这个空袭至少造成70人死亡，将近140人受伤。当地英国的人道组织确认，这个所在根本就无亲像加压，是收容偷渡客的临时看守所，完全甲军事设施无关系。也门叛军青年运动的政府指控沙地联军21所发动的空袭，已经明显犯战争罪。هي الجريمة جريمة حرب ضد الإنسانية يجب على العالم أن يتحمل مسؤوليته في هذه اللحظة الفاصلة في تاريخ الإنسانية بشكل عام نحن أمام ضحايا كثر由沙地领导的联军21发动也门大空袭，主要集中伫也门西北部的山城彭达，也加西部红海烟花港岛荷台达。荷台达的空袭也造成几60人死伤。当时佫拍到也门的电信交换中心，致使着全国大断网。真侪民众行上街路抗议，联合国对也门内战面临升级的危机，也赶紧出来警告。What we need is to stop this vicious circle in which things get escalating one after the other.
培育有伊朗支持的青年运动1月17对1000公里外的阿拉伯联合大公国的首都阿布达比发动无人机攻击，拍到油管设备甲油罐车，造成真侪人死伤。由美国甲多数新国家支持的三国联军，随时伫18对也门发动报复的空袭，造成10多人死亡。这2届攻击造成坡湾安全面临恶化的风险，也引起市场烦恼原油供应可能被迫中断，致使着国际原油价格起到7年来的新高。不过，沙地22号仍发动21个空袭行动。公司新闻金元庆编译。伫咧英国，咱接触到的艺术史，大部分拢是咧讲西洋或者是中国的艺术。这几年，政府甲民间是积极推动重建台湾艺术史。大中坡基金会为2018年开始，有一个叫做“名单之后”的计划，希望找出更较侪日本时代的艺术家的作品，也有因的故事。但中坡基金会为2018年开始进行名单之后的书写计划，针对参加过台湾美术展览会以及后来总统府美术展览会的艺术家做调查。拢总16档内底，住伫台湾的画家，当然也有日本人啦。入选的画家拢总635人，入选的作品有2080件，美术馆所有的收藏才93件。但是，阮对3年前开始研究找找这些作品，到今仔日已经发现将近140件。为白纸黑字一个名，这么简单的信息，是要安怎找出这个人的故事？当初是我自开始我摕到伊的资料的时阵，敢若伊的名有一个基因，我伫网络顶管看到伊的一个祖孙，甲因阿公的作品铺伫咧因的 Facebook 顶管。画面中这位就是要入选台电甲副电李春成画家的查某孙李梅莹。李春成因为参与政治活动，惊拖累亲人，家己去日本生活。阮阿公走去日本了后，就完全拢无消无息啊。所以我就想讲，拢无人知影阮阿公，我是毋是真踮咧念书？我若整理有即仔心得，我就得写在顶头。这北汤圆高歌就是李春成1934年入选第8回台电的作品。这阵台湾开始注重艺术史的重建，也当咧甲时间比赛，要找出这一个名字背后的人生故事。记者杨淑晴、谢桂林台北报道。伫新竹的峨眉，种桶柑的面积有600公顷，产量是占全国的4成左右。今年天气真稳定，所以产量是比去年加2成至3成，甜度上悬嘛超过14度。带观众朋友做伙来看卖。果农当咧无用整理桶柑，要赶在过年前赶紧出货。新竹县峨眉乡种桶柑的面积有600公顷，产量占全台湾40%。今年因为气候、湿度拢真适合桶柑生长，水分产品质比起去年是好真多。今年因为气候非常好所以我们的产量平均多了2-3成哈。那尤其在这个过年的前2个礼拜之后呢，我们这个桶柑将要大出哈。那所有的品质好的桶柑也是在这个时候呢，那能够到市场去。平扁这种型拿起来的话，感觉重量会比较重一点的，那个水分那些都会比较好一点。农会特别举办桶柑比赛，针对桶柑外形、甜度以及水分来去评分，落尾上悬甜度来到14.3度，总平均也有10度以上。桶柑是过年应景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农产品了哈，所以希望利用这一天的那个品尝会来宣传我们的那么好的那个桶柑哦。农会提醒民众买桶柑当去厝内，搁加放几工会搁较好食。也欢迎游客过年到峨眉，享受清新斑果的趣味。记者刘君和新竹报道。天气报你知，咱做伙来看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地区上低16度，上悬22度；中部地区上低16度，上悬25度；南部地区上低17度，上悬28度；
东部地区上低17度，上悬26度。咱来看外岛地区，上低12度，上悬21度。一个未来3天的天气。感谢乡亲收看今仔日的早起新闻，我是丹妮，明仔载同这个时间，咱再会。